Hello， 大家好，我是艾迪先生。那今天我们要来谈一下冰箱最大的杀手，就是结霜啊。那为什么会结霜呢？当然是因为漏气。那很多朋友说，我怎么知道我冰箱有没有漏气啊？那很简单啊，我们来告诉各位什么叫漏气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已经有漏气的冰箱哈。你如果说它在这个门的旁边冷冻库哦，不是冷藏室哈，在冷冻库这个周边或是上面如果你用手去摸，有摸到潮湿的现象就是有漏气潮湿有可能会形成像水珠这样子哦，有没有看到这些水珠这样子那你手一摸这个湿哒哒的这个就是漏气的现象再来就是说，你也可以观察里面的这个有没有看到它这个有结这个冰珠在上面有没有这个是漏气才会有这个水汽进来，然后结在这个门的旁边这也是一个漏气现象那为了我们减少冰箱的结霜像我们的这个制冰盒最好买有盖子的像这个都是有盖子的因为如果没有盖子的话，水分会蒸发然后在那个冷凝器上会结霜包括你所有的食材一定要用这个塑胶袋包起来任何的食材都要包起来减少水分在这个冷冻库里面结霜。可是我们如果知道结霜以后该怎么办呢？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买一个冰箱的一个封条但是如果买不到的时候该怎么办？那我们可以修理一下那我来带各位看一下漏气会从哪里漏进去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封条上的情形。我们来仔细看一下冰箱上的磁条这边有一个凹陷的地方就是它不密的地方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就是这个位置有一个洞你纵使你把它压紧了别的地方已经密了，可是那里始终会有一个洞存在那这时候呢，我们可以拿名片，这个名片我们剪一小段，大概3公分左右看你的那个大小然后把它对折对折，然后再折3折差不多这样子把它塞到那个洞里面就好了我们看准这个漏气的位置然后把这个名片塞进就好了塞下去有没有看到它这个会把它推平那久了以后呢，它就定型了。当然这是权宜之计了那最好的方法是更换一个封条那今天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那各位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要按赞，也别忘了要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拜拜。